姐，我没有忘记你们，对吗？我们党团干部代表你干嘛？一下自己的委员的开会，另外有出一些委员，连你们都赶不上来了。说瞎话，吴秉睿已经撤案，表达了他的立场，而且就条文论条文，国民党不管是徐宇珍版或是傅昆萁版，这两个今天他们企图要进覆二读的选罢法修正案，就条文的文字主张也跟吴秉睿大不相同，差异在于国民党的两个版本都是要在联署阶段要求联署人减负身份证正反影本，吴秉睿的提案没有，所以大家去看条文就知道，徐宇珍、傅昆萁今天要进覆二读的选罢法的修正条文，是要在联署阶段就要求联署人减负身份证正反影本，傅昆萁在外加填上发证日期，所以是两个关卡，这跟吴秉睿的提案完全不同，而且吴秉睿已经撤案，所以国民党不要睁眼说瞎话，抄人家的条文还完全是不一样，其实也不能讲抄了，这完全就是恶意的栽赃吴秉睿的提案。那我要说，今天选罢法，国民党执意要在会期末的最后两次院会倒数的院会里头强行要进覆二读，他们的意图非常清楚，就是要抢救谢国良，就是要让选罢法的恶修赶快想方设法进入议程，但是就算今天进覆二读了，也会交付协商，所以都不可能在这个会期内来处理，最快最快也可能就是一个月冷冻期以后，是不是要用临时会的方式来处理选罢法？大家想看看选罢法高度的政治争议性，选罢法不是民生优先议案，国民党要在会期末还要强渡关山，就是急了怕了要抢救谢国良，所以就议事程序上根本不需要这么急，他们还是要这么搞。那民进党今天我们会依循议事规则，毕竟我们作为执政党，我们有很多重要的议案一定要利用最后两天的议程来加速通过，也就是社会非常期待的打诈四法。我们现在最高的策略也就是所有毁宪乱政、所有没收人民权利、所有会瘫痪政府运作的法案，我们当然希望这个会期末不要被通过，但是我们要优先力保打诈四法这个重点的优先法案，这两天一定要能够完成立法跟修法，所以在策略上为了力保打诈四法能够顺利完成三读，那我们在其他的争议性的议案，我们会在议事规则的授权下来做因应。那还是要问一下时事议题来关这个党内的郑文灿，他昨天是遭到羁押，那党内怎么看现在这个态度？因为法官似乎认为他有串供之余，那是不是也认为检方好像证据确凿了？几个原则，第一个，民进党高规格的处置
我们所有涉案的党公职人员，民进党快速的予以停权。所以大家看看台面上的几个政党，哪一个有如民进党这样的高规格自我要求？第二个，民进党尊重检调，我们绝对不会用政治力去干预个案，更不会用政治力去影响侦办。大家想想看看，现在不断透过放话、透过政治力想要去干预办案的是哪些政党？第三个很重要的课题就是，我们希望政治人物大家要自治，面对司法就让司法回归司法，这是一个重要的前提，让司法回归司法。这是我们简要的回应。会不会影响到大家的心情？民进党立院党团现在最重要的，让攸关民生、攸关社会进步、人民关切的议案赶快通过，打诈司法就是我们今天最重要的课题。阻却选罢法乃至于其他违宪乱政的法案也是我们的当务之急，我们不会受影响。我们心中要做的事情我们非常的笃定，我们也非常的坦然，也非常的淡定。我们需要做的是立法委员的职责，好好行使立法修法，而且是修好的法，立好的法，立党恶法。OK， 那另外想问一下，今天选罢法就是国民党一直坚持说他们的版本是跟吴秉睿一样的，你怎么看？乱讲，他现在是要赴深圳了，这个你一看就知道，国民党天天说谎也要相信。他现在吴文琪提一个案子要赴深圳，细真也是要赴深圳，就是让你没有办法罢免嘛。或者国民党今天有两案子是非常严重，第一个选罢法让你要赴深圳，让你没有办法罢免嘛。然后以后他们也可以为所欲为，因为就是宪法诉讼法，他把把这个罢官全部架空，宪法法庭全部架空嘛，让你没有办法去实现。他要你前一到期才可以实现啊。那比如说立完表决说113个，少一个人就不能表决。这个是太离谱了，那所以他是因为现在大官正在要换届的时候嘛，有七个到十月底以前要换嘛，所以他用这个东西来卡住，这东西来卡住嘛，同时要求用这个来勒索你，所以这两个案子是从南白河一起设计，两支箭要射在台湾民主的心脏，在台湾宪政的心脏，这是非常严重的事情。